烟花的整体出口额呢是已经达到了1200万元美金。我们整体的这个市场呢，其实遍布是非常的广泛。目前我们的烟花出口已经超过了60个国家和地区。烟花产品对于产品的性能、质量以及安全都有比较高的这种要求，所以我们企业一直坚持高质量、高品质、高安全的这种路线。当地政府和相关部门都给予了我们企业很多的帮助，尤其像我们接触比较多的像海关部门，他们为了保证我们烟花能够顺利出口，经常会深入的来摸底我们企业的一些需求。目前，海外客户对我们的产品品质高度认可。截止2024年年底，大成烟花销售订单完成率达80%，出口订单已经排到今年5月份。我们坚信，2025年集团将以更加饱满的信心推动各项工作再上新台阶。